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。不只打绿营侧翼，空战天后徐巧芯面对党内大佬同样不服就干。所谓人狠话不多，徐巧芯在搬出座右铭，说自己不是一匹孤狼，但宣布挑战立委初选后，蓝营内部确实有人不满，批评年轻人没在客气，不讲武德，更指教徐巧芯虽然声量高，但缺乏凝聚力。现在此刻，我心里想到的只有一样，让王宏威顺利当选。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家加油，支持王宏威。面对中生代来势汹汹，现任在位的似乎也没想退缩。不过4年前，费鸿泰还在徐巧芯帮忙站台下顺利完成5连霸，但只赢了首次参选的许淑华6000票。世代交替的议题是在民进党内是一个常态，也是一个必然的趋势，所以并不会拿世代交替的议题来做党内斗争的一个工具。制度出来，大家来选，任何人都可以选，要喊什么口号，我们都尊重，然后就让选民做最后的决定，选民才是最后的仲裁者。既然谁都不让，最后就是诉诸民意。但蓝营人士更爆料，目前有一大堆现任国民党议员想要角逐立委，包含松山徐巧芯、大安区徐宏庭、王心怡、李博义、钟佩君、港湖区游淑慧、李明贤、阙梅莎、士林北投张思刚、中正万华钟小平、应小薇、郭昭言12人都被点名。我们一路按照党的制度走过来，怎么到了2022年，我们就成了一群不讲武德的人哦？这一些党内放话的这种老旧文化，我觉得该适可而止了。昔日新人，如今旧人，偏偏老将没打算交棒，长江后浪只能更用力推前浪。世代交替之前，少不了世代角力。TVBS 新闻张敏如、张玉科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